好，不过这个3+11政策，大家在意的就是到底当初有没有这个执政党的民意代表介入关说。现在传出监察院的相关报告呢，其实是意外的揭露，在政策上路之前，包含像是民众党、时代力量呢，其实都曾经代为陈情。但是今天两党都喊冤，当时原本被指控关说的民进党立法委员范云，是完全没有出现在这份报告上。立法院开议，请来行政院长苏贞昌报告3+11的决策过程，洋洋洒洒12页，里面谈过程、谈防疫，就是没有出现立法委员范云的名字。我是个立委，我们都是有继续就是依照立法院的职权哦，参加记者会哦。那我想这个部分就还是一样，就是尊重行政院的调查的结果。那未来还有监察院的调查，那我的态度都一样。范云被指召开协调会，关说国籍航空机组员的3+11隔离政策造成本土疫情爆发，现在他却没有出现在报告里。不过根据平面媒体报道，监察院的相关调查意外揭露，在野党也都有人代为陈情，像是桃园市空服员职业工会的po文，1月份时代力量立委邱显志办公室开会的照片，说当天提出新版检疫规定的基层意见，还感谢委员协助召开会议。全部都在讨论这个问题，就是机上的服务的流程的问题，哪里跟这个7+7、跟5+9、跟3+11有关？哦，别乱讲哎。邱显志高分被喊冤，就连民众党的立委邱成远也被点名，曾在3月23号发函卫福部转达机师工会陈情。跟这个范云委员最大的不同就是说，我们并没有去召开任何的协调会，也没有来去做强烈的建议，甚至是施压，因为我们不认同这个政策。都说不是官说没有施压，真相到底为何，恐怕还有待调查。华视新闻张志行、张正杰台北报道。